我叫穆清婉，本是江南西湖畔一户寻常书香人家的女儿，父亲是乡间私塾先生，性情温和方正，教我读书识字，明辨是非。从《诗经》《楚辞》到唐诗宋词，从《礼记》《论语》到处是立身的道理。他常说，女子虽不必求取功名，却也要腹有诗书，心有风骨，方能在世间立足，不被风雨轻易摧折。母亲一手江南绣艺冠绝淋漓，指尖绣出的花鸟虫鱼、山水亭台，针脚细密灵动，色泽温润雅致，如同活物一般，能振翅欲飞。邻里乡亲但凡有婚嫁喜事，都要携着薄礼登门，求母亲绣一幅鸳鸯枕帕或是并蒂莲屏风。家中院落不大，却栽着2棵垂柳，是父亲当年迎娶母亲时亲手种下，历经10数载风霜，早已枝繁叶茂。每至春日，柳絮纷飞，粘在雕花窗棂上，落在青瓷茶盏里，连风都带着淡淡的荷香与墨香。我自幼性子沉静，不爱与别家孩童嬉闹追逐，只爱坐在窗前读书抚琴，或是跟着母亲学绣活。春日折柳题诗，夏日采莲泛舟，秋日赏桂煮酒，冬日围炉煨茶。原以为这一生便会在江南的烟雨里安稳度过，及笄嫁人，相夫教子，守着一方小院，看四季更迭，终老于水乡温柔里，安稳顺遂，一世无忧。我从未想过，有朝一日会踏入那座红墙高耸、规矩森严、步步皆是杀机的皇宫，将半生安稳尽数碾碎，在阴谋与算计、倾轧与背叛里搏出一条属于自己的生路，活成连自己都未曾预想的模样。及笄那日，桃花开得漫山遍野，从山脚一直蔓延到湖畔，连风都染着甜软的春意。沈之言提着一篮新摘的碧螺春登门，茶叶是他清晨上山亲手采摘，纸篮上还系着一根粉红丝线，透着少年人独有的细腻心思。他是镇上小有声名的书生，与我自幼相识，算得上青梅竹马，两小无猜。他握着我的手，指尖微凉，眉眼间满是少年意气与温柔缱绻。清婉，待我来年秋闱得中，必以8抬大轿10里红妆娶你，一生一世只你一人，再无旁人。我信了，满心欢喜地将亲手绣了3月的鸳鸯锦帕塞进他手中。帕上丝线是我亲自采撷花瓣染就的海棠红，鸳鸯交颈相依，连身下的水波都绣得婉转灵动，每一针每一线都藏着我全部的少女心事。那时的我，眼底尽是澄澈与天真，满心都是岁月静好的幻想，从未察觉那温柔表象之下藏着何等凉薄自私的人心。与我一同长大的闺中密友苏连月是江南盐商之女，家财万贯，良田千顷。她容貌娇美，肤若凝脂，眉眼间带着富家千金独有的娇金，却生了一副蛇蝎心肠，嫉妒心极强，见不得旁人比她好半分。她自幼便听闻宫中每年会遴选良家女子入宫伴嫁，一心想借皇权攀附富贵，跻身京城权贵之列，从此呼风唤雨，受人敬仰，彻底摆脱商贾出身的低微名声。可她又惧怕深宫规矩森严，稍有不慎便粉身碎骨，更怕入宫后不得圣宠，在冷寂的宫殿里虚度一生，落得个老死宫中的凄惨下场，便早早将所有龌龊主意都打到了我的身上。我待她亲如姐妹，掏心掏肺，毫无防备。有好吃的桂花糕、莲子羹，总会第一时间分她一半；新绣好的纹样、新学的琴曲，也总会先与她分享。受了委屈，心中烦闷，更是第一个找她倾诉，从不隐瞒半分心事。我以为这份朝夕相伴的情谊坚不可摧，能如同江南流水一般绵长长久。那年盛夏，酷暑难耐，蝉鸣聒噪不止，宫中选侍的圣旨骤然降临江南。苏连月家中权势滔天，与地方官府往来密切，不过略施手段，重金买通经办官员与户籍小吏，便将本该属于他的名字硬生生替换成了我穆清婉。官府差役上门传旨时，我正在院中绣嫁衣，银针穿梭，丝线流转，绣的是并蒂莲与鸳鸯戏水，一针一线都绣着对婚事的期盼。可那道明皇圣旨被差役狠狠拍在青石板桌上，冰冷的文字瞬间击碎了我所有的美梦，也碾碎了我少女时代所有的温柔幻想。父母急得团团转，想要上前申辩，却被凶神恶煞的差役厉声呵斥。父亲气得浑身发抖，花白的胡须微微颤动，却只能长叹一声，红了眼眶。母亲拉着我的手，泪水止不住的滑落，打湿了我的衣袖，哽咽着说不出一句完整的话，只一遍遍重复着苦了我的婉儿。我看着父母焦急落泪的模样，心一点点沉下去，沉入冰冷的谷底，却仍存着一丝渺茫的念想，
疯了一般跑出家门，直奔沈府，想让沈之言兑现诺言，带我离开这是非之地，哪怕隐姓埋名，远走他乡。苏连月依偎在沈之言怀中，珠翠环绕，笑意盈盈，一脸得意与张扬，指甲上染着鲜艳的扣丹，轻轻抚着沈之言的衣襟，姿态亲昵。沈之言身着崭新锦袍，面料是江南最上等的云纹云锦，腰间系着玉带，早已不是往日那个清贫谦和身着粗布长衫的书生。见我进来，他眼中没有半分愧疚，没有半分不舍，没有半分昔日的温柔，只有冷漠与功利，甚至抬手将苏连月护得更紧。清婉，入宫是你的福气，多少人求之不得，你就认命吧，莫要再纠缠不清，惹人笑话。清婉妹妹，你无父无母可依靠，家世清贫，入宫反倒能享不尽的荣华富贵，总比在这小镇蹉跎一生，做个寻常农妇，终日与柴米油盐为伴要好。我会替你好好守着之言，嫁给他做正妻，风光大嫁，让他平步青云，你就安心在宫中享福吧。我站在原地，浑身血液仿佛瞬间凝固，心冷得像寒冬腊月冻结的湖水，连呼吸都带着刺骨的寒意。多年的青梅竹马、朝夕相伴的情谊，终究抵不过权势富贵，抵不过他的私心算计，抵不过他想要攀附权贵的野心。我没有哭闹，没有争辩，没有歇斯底里，只是默默转身，一步步走回空荡荡的小院，脚步沉重，如同踩在刀尖上，每一步都在与过去的自己告别，与那个天真温柔的江南少女告别。父母早已为我收拾好简单的行囊，只有几件粗布衣裳，一方陪伴我多年的旧琴，一套母亲连夜赶制的贴身衣衫，再无他物。离别那日，江南下起连绵烟雨，青石板路被雨水打湿，泛着清冷的光。我一身素衣，没有亲人相送，没有嫁妆随行，连一句叮嘱都没能听见，独自踏上前往京城的马车，车轮滚滚向前，碾过湿漉漉的路面，也碾过我破碎的过往与少女心事。从此江南再无穆清婉，只有深宫之中一介微不足道、任人欺凌的宫女在红墙之内苟延残喘。马车驶离江南的那一刻，我掀开车帘，最后看了一眼那片烟雨垂柳，眼中没有泪，只有一片冰冷的坚定，心中暗暗发誓，若有一日能在深宫立足，定要让那些背叛我的人付出100倍代价，让他们知道欺辱我穆清婉、轻视我穆清婉究竟会落得何等凄惨下场。我要活下去，要活得风光，活得尊贵，让所有亏欠我的人都匍匐在我脚下。出入宫廷，红墙高耸入云，琉璃瓦在烈日下晃得人眼晕，朱门紧闭，甬道悠长，连空气里都弥漫着压抑的肃杀之气。这里的一草一木、一砖一瓦都刻着森严的规矩，一步踏错便是万劫不复，甚至尸骨无存，连一声哀嚎都留不下，只会被悄无声息地抹去痕迹。我因无家世背景，又非名门闺秀，无依无靠，被管事太监直接发配到了浣衣局，终日与冷水、皂角成堆的衣物为伴，不见天日，受尽搓磨，连抬头看一眼阳光都成了奢望。每日天不亮，公鸡还未打鸣，星辰尚未隐去，我便要跟着一众宫女起身，顶着刺骨的寒风，提着沉重的木桶去御河边打水。冰冷的河水浸透粗布衣袖，冻得双手通红肿胀。没过几日，指尖便裂开细细的血口，一碰皂角就钻心的疼。洗衣时丝线摩擦伤口，更是疼得浑身发抖，冷汗直流。从嫔妃的锦绣华服、贵妃的织金孔雀羽袍，到太监宫女的粗布衣裳，堆积如山，从清晨忙到深夜，连喘口气的功夫都没有。常常累得腰都直不起来，只能靠在墙角稍作歇息，又要被管事嬷嬷拿着藤条呵斥着继续劳作，稍有懈怠便是一顿打骂，连一口热水都喝不上。一同当差的宫女大多家境贫寒，欺软怕硬，生性刻薄，见我孤身一人，无宠无事，又性子安静，不爱争抢，便变着法儿刁难我。他们把最重的锦袍、最脏的褥子、最臭的鞋袜都推给我洗，抢我碗里为数不多的粗粮馍馍，甚至在我弯腰洗衣时，故意打翻水盆，让我在深秋的寒风里湿着衣衫干活。看着我冻得瑟瑟发抖的模样，肆意嘲笑，取乐解闷。有个叫春桃的宫女，仗着跟管事嬷嬷沾点远亲，在浣衣局横行霸道，更是处处针对我，变本加厉地折磨我。她时常故意把墨水泼在我刚将洗、熨烫好的衣物上，再反咬一口，说我做事粗心大意，害得她被嬷嬷责骂。甚至还会联合其他宫女，
把我锁在阴冷潮湿的柴房里，不让我吃饭休息，一饿就是一整天。我默默忍受着这一切，从不与人争执，也从不抱怨哭诉。我知道，在这深宫之中，无权无势的人唯有隐忍，方能活下去；唯有积蓄力量，等待时机，才有翻身的可能。此刻，所有的委屈与苦难，都是日后我逆风翻盘的底气；所有的欺辱与搓磨，都会成为我登顶之路的垫脚石。白日里累死累活，夜里躺在冰冷的硬板床上，望着窗外一轮孤月，想起江南的父母，想起西湖的垂柳，想起曾经安稳的日子，心中酸涩难忍，却只能把眼泪咽进肚子里，不敢发出一丝声响，怕引来旁人的嘲讽与打骂。我以为自己会永远困在这浣衣局，做一粒无人在意的尘埃，直到老死宫中，连一滂黄土都得不到，连一个记得我名字的人都没有。却不知在那深宫之巅，95之尊的帝王早已将我放在心上，默默记了整整7年，等我入京，等我来到他身边。他是大印朝帝王萧劲瑜，是执掌天下、威严无双、杀伐果断的君主。我从未想过，这样云端之上俯瞰众生、手握生杀大权的人会记得我。多年前，他微服江南，体察民情，整治江南水患，肃清地方贪腐。途经西湖，恰巧看见我坐在画舫上抚琴。那日风轻云淡，柳絮落在我的发间，衣衫素净，眉眼温柔。我唱着江南小调，指尖琴弦轻颤，音色清润。不过惊鸿一瞥，便让他记了整整7年，从此心间之上再无他人。7年里，他从隐忍的皇子，在波谲云诡的皇权争斗中步步为营，铲除异己，平定叛乱，最终登上帝位，执掌天下。登基之后，后宫始终空置，未曾纳过一位妃嫔，连一个侍寝的宫女都没有。满朝文武屡次上奏，恳请他广纳后宫，绵延子嗣，稳固皇权，都被他一一驳回，态度坚决，没有丝毫商量的余地。朝野上下都以为皇上清心寡欲，无些儿女情长，是千古难遇的明君，却不知他心中早已装下了那个远在江南的女子，只等他入京，便要将世间最好的一切尽数捧到他面前，给他独一无二的宠爱与尊荣，护他一生安稳，不受半分委屈。而这些我彼时一无所知，只当自己是这宫中最不起眼的尘埃。白的似雪，香气浓郁的醉人，连蝴蝶蜜蜂都在花丛中翩翩起舞。浣衣局管事嬷嬷命我送刚将洗好的锦袍去长信宫。我初入宫闱，对宫中路径不熟，七拐八绕，晕头转向，竟误入了御花园深处的僻静小径。青石小路蜿蜒，两旁奇花异草繁茂，古木参天，阳光透过枝叶洒下斑驳光影。小径尽头的凉亭里，站着一个身着明黄色龙袍的男子，周身散发着让人不敢直视的威压。他身姿挺拔如松，肩宽腰窄，面容俊美，无创眉眼间带着帝王独有的威严冷冽，墨色眼眸深邃如潭，仿佛能洞悉世间一切，喜怒不形于色。可当他的目光落在我身上时，那满身凛冽的帝王之气竟瞬间消融，染上了一层不易察觉的温柔与欣喜，像是等待了许久的珍宝，终于跨越山海，历经风雨，出现在眼前。7年的思念与等候在这一刻涌上心头，我心头巨震，慌忙跪地行礼，双手扶在冰冷的青石上，额头紧贴地面，声音因紧张与惶恐而微微发颤，连大气都不敢喘。奴婢穆清婉参见皇上，皇上万福金安。龙袍扫过地面的细碎声响渐渐靠近，他缓步走到我面前，停下脚步，一只骨节分明、温热宽厚的手伸到我眼前，轻轻扶起了我。指尖的温度透过薄薄的衣料传来，落在我的手臂上，让我浑身一颤，连呼吸都变得小心翼翼，不敢抬头直视他的眼眸，生怕触怒天颜。抬起头来，他的声音低沉悦耳，如玉石相击，带着帝王不容拒绝的威严，却又藏着极致的温柔，像是怕惊扰了我一般。语速放缓，语气轻柔。我缓缓抬头，撞进他深邃的眼眸里，那双眼眸里盛着思念、宠溺、珍视，还有失而复得的庆幸与动容，没有丝毫帝王的傲慢与冷漠，只有满满的温柔。我从未被人用这样的目光注视过，一时间心慌意乱，脸颊泛起红晕，想要低头，却被他轻轻按住了肩头，力道温柔却不容挣脱。江南穆家，清婉，朕记得你。简简单单8个字，如惊雷在我耳边炸开，我浑身僵住，难以置信地看着他。原来他真的记得我，记得那个在西湖畔抚琴的江南小女子，
记得我这个浣衣局的卑微宫女，7年光阴，沧海桑田，她是95至尊，我是泥中尘埃，可她却从未忘记，从未放下。那一刻，我心中积压许久的委屈、酸涩、苦难、绝望，突然有了安放的地方。这冰冷的深宫，似乎也不再那么令人恐惧，不再那么让人绝望。他抬手轻轻拂去我发间沾着的柳絮，动作温柔的不像话，指尖带着淡淡的龙涎香，安心又温暖，让人忍不住想要依赖。朕等了你7年，从江南等到京城，从皇子等到帝王，终于把你等来了。往后有朕在，没人再敢欺你半分，没人再敢让你受一点委屈。我怔怔地站在原地，眼泪毫无预兆的滑落，不是悲伤，而是一种突如其来的动容与释然。在这吃人的深宫里，竟有一个人默默等了我7年，护了我7年的念想，视我为稀世珍宝，不曾有半分轻视。原来我并非一无所有，原来这深宫之中还有人愿意为我撑起一片天，挡去所有风雨。次日清晨，一道明皇圣旨从养心殿快马传到浣衣局，打破了这里往日的死寂与压抑。传旨太监手持圣旨，嗓音清亮，字字铿锵，将我从浣衣局调出，安置在精致雅致的长信宫，直接册封为答应。话音落下的瞬间，整个浣衣局鸦雀无声，所有宫女太监都瞪大了眼睛，仿佛不敢相信自己的耳朵，空气安静的能听见针落地的声音。往日里对我百般刁难的春桃，脸色瞬间惨白，毫无血色，双腿一软，差点跪倒在地，低着头不敢与我对视，浑身瑟瑟发抖，连大气都不敢喘。那些曾经抢我干粮、推我干活、嘲笑我、欺辱我的宫女，纷纷换上谄媚的笑容，争先恐后地上前殷勤地帮我收拾行李，嘴里说着讨好奉承的话，与往日的刻薄、嚣张、跋扈判若两人，恨不得立刻跪下来舔舐我的鞋面。管事嬷嬷更是亲自端来热气腾腾的热茶，弯腰陪笑，点头哈腰，恨不得把心掏出来表忠心，连连说着往日是他有眼不识泰山，往日的欺辱与刁难，在一道圣旨面前尽数烟消云散，只剩下无尽的讨好与敬畏。人心凉薄在这一刻展现得淋漓尽致，我心中没有半分欣喜，只有一片清明与冷静。我知道这只是开始，从踏入长信宫的那一刻起，这深宫之中的风浪便会彻底向我袭来。得皇上青睐是滔天福气，更是无妄之灾。无数双眼睛会死死盯着我，无数只手会想方设法将我拉下云端。我必须步步为营，谨言慎行，才能在这波谲云诡的后宫之中站稳脚跟。皇上派了贴身宫女云溪伺候我，云溪心思细腻，忠心耿耿，自幼在宫中长大，深谙宫中规矩与人情世故，看人通透，做事稳妥，总能在我遇到麻烦时提前察觉，为我排忧解难，是我在宫中为数不多的依靠。我待她亲如姐妹，从不摆主子架子，衣食住行都与她平等相待，赏赐从不吝啬，有好东西总会第一时间想到她。她也一心护着我，事事为我着想，从无二心，甘愿为我赴汤蹈火。消息很快传遍皇宫，乃至整个京城，街头巷尾都在议论。皇上从浣衣局提拔了一位江南宫女，宠爱有加，一时之间议论纷纷。苏连月在江南得知我被皇上看中，从浣衣局宫女一跃成为答应，气得在家中摔碎了一屋子的瓷器、玉器、琉璃摆件，珠钗首饰散落一地，精致的妆容变得扭曲狰狞，双目赤红，咬牙切齿，恨不能立刻入宫将我除之而后快。他费尽心思把我送入宫，本想让我在底层受苦，却没想到阴差阳错竟成全了我。沈之言也听闻了这个消息，心中悔恨交加，彻夜难眠，捶胸顿足，恨自己当初有眼无珠，舍弃了我这样一个潜力无限的女子。他连夜写下书信，笔墨淋漓，言辞恳切，字字泣血，诉说着自己当初是被苏连月蒙蔽，一时糊涂才背叛我，痛哭流涕地求我原谅他，求我念在昔日青梅情谊的份上，祝他在京城某个一官半职，许诺定会一生一世追随我，绝不再负我，甚至还提起往日的种种过往。我看着那封字迹工整的书信，只觉得无比可笑，满心都是厌恶与恶心。昔日情谊早已被他的势力与冷漠碾得粉碎，如今见我得势，便想来攀附。天下哪有这样的好事？背叛就是背叛，再多的辩解都只是遮羞布而已。我随手将书信丢进炭火盆中，看着纸张被火焰吞噬，化为黑色灰烬，随风飘散，不留一丝痕迹。过往情谊一刀两断，从此山水不相逢。莫问旧人长与短，从今往后，我穆清婉只为自己而活。
萧劲瑜对我的宠爱明目张胆，毫不掩饰，恨不得让全天下都知道。每日下朝之后，他总会第一时间推开长信宫的门，抛开帝王的威严与架子，陪我说话，听我讲江南的烟雨趣事，讲西湖的荷花莲藕，讲私塾里的同窗趣事，讲母亲教我的绣艺琴曲。有时他甚至会亲自挽起衣袖，让御膳房的厨子退下，亲自为我熬一碗莲子羹，火候拿捏得恰到好处，甜而不腻，温润可口，暖到心底。连御膳房的顶尖御厨都赞叹皇上的手艺无人能及。他后宫空置，从未有过任何妃嫔，我的出现让宫中那些倾慕皇上已久的大家闺秀彻底红了眼。其中以御史大夫之女林婉柔、太傅之女柳玉茹最为嚣张，最为记恨。两人出身名门，家世显赫，自幼便被家族当作皇后人选培养，琴棋书画样样精通，礼仪规矩无可挑剔，心心念念想入宫伴嫁，母仪天下。如今见我一个无家世无背景，从底层爬上来的宫女独得圣宠，心中恨意滔天，处处针对我，想方设法给我使绊子，设圈套，用尽一切手段，想要将我置于死地。先是林婉柔，仗着父亲在朝中位高权重，时常借着入宫探望亲友的名义，故意来长信宫挑衅，出言不逊，极尽嘲讽，穿着一身华贵的云锦衣裙，头戴赤金香珠，不摇，不过是个卑贱的浣衣局宫女，也配得皇上宠爱？不过是皇上一时新鲜猎奇罢了，迟早会被弃如敝履，落得个凄惨下场。到时候怕是连浣衣局都回不去。我端着茶盏，轻轻抿了一口，眉眼平静，不卑不亢。林小姐出身名门，理应知书达理，温婉贤淑，背后妄议主子，挑拨是非，怕是有失名门家教吧？林婉柔被我怼得脸色铁青，气得浑身发抖，胸口剧烈起伏，抬手就要发作。恰好萧劲瑜从外面走进来，目光冷冽地扫过他，周身瞬间散发出帝王的威压。林小姐，长信宫不是你撒野的地方，朕的人也不是你能随意辱骂的。再敢对清婉无礼，朕便逐你出宫，永不许入京，连带着林家一并处置，绝不姑息。林婉柔吓得浑身一颤，面无血色，连忙跪地行礼，额头紧贴地面，身体不停颤抖，连滚带爬的灰溜溜离开了长信宫，连头都不敢回。经此一事，他心中对我的恨意更浓，几乎要溢出来，暗中筹划着更大的阴谋。恰逢太后生辰，满宫上下都要精心准备贺礼，这是讨好太后的绝佳机会。萧劲瑜特意嘱咐我，亲手为太后缝制一件百鸟朝凤锦袍，说太后素来喜欢精致绣品，我的绣艺出自江南，定然能合太后心意。我深知此事至关重要，关乎太后对我的印象，更关乎我在宫中的立足，不敢有半分懈怠，连夜坐在灯下赶制，烛火摇曳，银针穿梭，指尖被扎出无数细小的血口，我也不曾停歇，整整一夜未眠，滴水未进，终于将锦袍缝制完成，针脚细密，百鸟栩栩如生，朝凤姿态华美，色彩艳丽而不俗，祥云环绕，富贵大气。连一旁的云溪都赞不绝口，说这般绣艺，宫中绣房的顶尖绣娘都无人能及。次日清晨，我刚要将锦袍装入精致的紫檀木礼盒，却发现桌案上一片狼藉。那件耗费我一夜心血的锦袍，被人用剪刀剪得粉碎，红色丝线散落一地，惨不忍睹。凤凰的头颅被剪得稀烂，羽毛碎成一片一片，丝线断裂，根本无法修复。而此时距离太后生辰献礼仅剩不到1个时辰，我心头一沉，知道有人故意陷害，目标直指我，想要借损毁太后贺礼的罪名，将我置于死地。就在此时，林婉柔带着一群宫中女官、管事嬷嬷和侍卫浩浩荡荡闯了进来，声势浩大，一副兴师问罪的模样。她看着满地的碎片，立刻板起脸，厉声呵斥：穆清婉，你好大的胆子！太后生辰贺礼，你竟敢故意损毁，是藐视太后，还是藐视皇权？此等大逆不道之罪，足以将你打入冷宫，永世不得翻身，甚至赐死。你百口莫辩。他身后的女官嬷嬷纷纷附和，七嘴八舌地指责我，添油加醋。云溪急得眼眶发红，上前想要辩解，却被林婉柔身边的宫女狠狠推到一边。我心中了然，这一切都是林婉柔精心设计的圈套，她嫉妒我得宠，便想借此除掉我。我冷静地看着她，没有慌乱，没有辩解，没有丝毫惧色。我知道，在这深宫之中，空口无凭的辩解毫无用处，唯有确凿的证据才能自证清白。我目光扫过地面，留意到散落的丝线旁，
有一小块淡粉色的云锦碎片，纹理花色与林婉柔昨日穿的衣裙材质一模一样，心中顿时有了底气，静静站在原地，静等皇上到来，当场揭穿他的丑恶嘴脸。就在此时，一阵沉稳的脚步声由远及近，萧劲瑜身着龙袍，在总管太监李忠的陪同下缓步走了进来。他看着满地的锦袍碎片，眉头紧紧蹙起，墨色眼眸扫过在场每一个人，目光最终落在林婉柔身上，带着刺骨的寒意，让人胆寒。林婉柔见皇上到来，心中一惊，却依旧强装镇定，跪地行礼。臣女参见皇上，穆清婉损毁太后贺礼，罪大恶极，臣女请皇上严惩。萧劲瑜没有看他，径直走到我身边，伸手轻轻握住我的手，掌心温暖，语气温柔，带着满满的安抚与心疼。清婉，别怕，有朕在，没人能伤你分毫，没人能冤枉你，朕定会为你主持公道。随后他转头看向林婉柔，声音冷冽如冰，带着不容置疑的威严。你袖口沾着的红色丝线与锦袍丝线完全一致，地面还有你衣裙的碎片。昨夜朕安排的暗卫亲眼看见你潜入长信宫，行此龌龊之事，人证物证俱在，铁证如山，你还有何话可说？林婉柔脸色瞬间惨白如纸，浑身发抖，面如死灰，再也维持不住往日的端庄优雅，跪地连连磕头，额头磕出鲜血，染红了地面，求饶不止，声泪俱下。皇上饶命，臣女知错了，臣女是一时嫉妒糊涂，鬼迷心窍，求皇上开恩。萧劲瑜眼神没有半分波澜，冷漠至极，冷冷下令，将林婉柔打入冷宫，永世不得出宫。其父御史大夫管教不严，罚俸3年，降职3级。侍卫立刻上前，将哭喊不止、狼狈不堪的林婉柔拖了下去。她的哀嚎声渐渐远去，从此在冷宫中度过余生，再也无法兴风作浪。我看着身前为我撑腰的帝王，心中暖意涌动，眼眶微微发热。在这冰冷无情的深宫之中，他是我唯一的依靠，是我不惧一切风浪的底气。而我也明白，想要在这宫中长久立足，不能只依靠皇上的庇护，我必须用自己的智慧化解所有危机，让自己变得强大，不被任何人轻易拿捏，成为能与他并肩而立的人。林婉柔倒台后，宫中之人对我愈发敬畏，再也无人敢轻易招惹。可太傅之女柳玉茹却依旧不死心，她比林婉柔更有心计，更歹毒。表面温婉贤淑，内心阴狠歹毒。见林婉柔硬碰硬失败，便选择暗中下手。近日京城秋风萧瑟，天气转凉，我因连日操劳，偶感风寒，咳嗽不止。萧劲瑜心疼不已，焦急万分，特意让御膳房每日熬制温补的汤药，亲自叮嘱太医院院正把控药方，务必让我早日康复。还特意命人将养心殿的暖炉搬到长信宫，生怕我受冻受寒，无微不至。那日午后，御膳房的小宫女端着汤药走进长信宫，汤药香气清淡，色泽清亮，看着并无异样，与往日并无不同。我刚要端起碗服用，云溪快步上前，轻轻拦住了我。小主，这汤药不对劲，闻着有一股极淡的苦杏仁味，绝非寻常药材所有，您千万不能喝，怕是有人动了手脚，暗中下毒。我心中一惊，连忙放下药碗，凑近仔细闻了闻。原本该清香温润的汤药里，果然夹杂着一丝细微的苦涩意味。不仔细闻，根本察觉不到。若不是云溪心思细腻，我定会毫无防备地喝下。我让云溪将汤药倒在白瓷盆中，又取来一根纯银簪子，放入汤药之中。不过片刻，银簪瞬间变黑，乌黑发亮，赫然是中毒的迹象。碗底还沉着些许不易察觉的白色粉末，显然是被人动了手脚。若是喝下，轻则损伤心脉，卧床不起，重则当场毙命，连救治的机会都没有。我心中又气又冷，寒意彻骨，没想到柳玉茹竟如此歹毒，连慢性剧毒都用上了。云溪立刻派人将此事禀报给皇上，自己则守在宫门口，不许任何人进出，封锁现场，生怕幕后之人销毁证据，让凶手逍遥法外。萧劲瑜正在御书房批阅奏折，听闻我汤药被下毒，有人胆敢暗害我的消息，龙颜大怒。雷霆震怒，当即放下手中朱笔，一掌拍在御案上，案上奏折散落一地。周身的威压让在场的太监宫女都吓得跪地不敢抬头，浑身发抖。他快步赶往长信宫，看到变黑的银簪和碗底的毒药粉末，脸色阴沉的可怕，当即下令李忠带领大内侍卫彻查此事，务必将幕后之人揪出来，严惩不贷，株连九族，绝不姑息。
不过半日，李忠便将事情查得水落石出，证据确凿。原来是柳玉茹暗中买通了御膳房的小宫女，将一种名为千机散的慢性剧毒混入汤药中。此药无色无味，潜伏期长，初期只会让人身体虚弱，咳嗽不断，久而久之便会五脏俱损，经脉断裂，不治而亡，死状凄惨，还查不出缘由。他以为做得天衣无缝，隐秘至极，却没想到被心思细腻的云溪一眼识破。萧劲瑜得知真相后震怒不已，丝毫没有顾及太傅多年辅佐的情面与功劳，当即颁下圣旨，言辞严厉，将柳玉茹逐出宫廷，永世不得入京。其父太傅教导无方，纵容女儿作恶，心肠歹毒，剥夺官职，贬为庶民，全家流放边疆苦寒之地，永世不得回京。一道圣旨，让风光无限，权势赫赫的柳家瞬间垮台，彻底从京城名门的行列中消失。往日门庭若市的太傅府，一夜之间变得冷清破败，无人敢靠近。宫中所有觊觎皇上、想陷害我的人都被这雷霆手段震慑，吓得噤若寒蝉。经此一事，我更加明白，在这深宫之中，既要懂得隐忍，也要懂得反击。我从不主动招惹是非，但也绝不任人欺凌；从不主动害人，但也绝不允许别人害我。面对明枪暗箭，我凭借自己的智慧一一化解，从不一味依赖皇上的庇护。这份清醒、独立、坚韧与聪慧，让萧劲瑜对我愈发宠爱与敬重，觉得我与其他娇生惯养、只会依附男子的名门贵女截然不同。我的位分也一路水涨船高，从答应升为常在，又从常在升为贵人。不过3月便晋封为嫔，成为一宫主位，拥有了自己的宫殿与势力。长信宫被重新修缮，陈设精致华贵，金砖铺地，绫罗绸缎，金银珠宝，赏赐源源不断地送入宫中，数不胜数。宫中上下都知道我是皇上心尖上的人。我自幼饱读诗书，聪慧机敏，又在江南见过人间百态，深知人心险恶，也懂得待人之道。在宫中，我待人温和，宽厚仁慈，善待身边的宫女太监，从不摆主子架子，谁有难处我都会伸手帮一把，赏赐从不吝啬，恩威并施，渐渐赢得了宫中下人的忠心与爱戴。面对太后，我恭敬孝顺，体贴入微，时常亲手做些江南特色的点心送去，陪太后说话解闷，为太后抚琴解乏，听太后讲述宫中往事。太后本就对我颇有好感，见我懂事孝顺，更是越发喜爱，时常在皇上面前夸赞我贤良淑德，是难得的好女子，配得上皇上的宠爱。消息传回江南，苏连月得知我步步高升，从一介卑微宫女成为一宫主位，风光无限，心中的嫉妒与不甘快要将她吞噬，几近疯狂。她不甘心自己精心策划的一切，反倒成全了我，让我从尘埃一跃成为云端之人，便借着入京探亲的名义，动用仅剩的关系，亲自入宫探望，假意对我关切备至，嘘寒问暖，实则暗中试探，想要抓住我的把柄。清婉妹妹，如今你在宫中风光无限，受尽皇上宠爱，可还记得昔日江南的旧事？还记得沈之言吗？你们可是青梅竹马，情谊深重呢。如今你飞上枝头变凤凰，可别忘记了旧人啊。我轻轻抿了一口手中的清茶，目光平静，淡淡回道：旧事早已如烟消散，不值一提。苏小姐不必再挂怀，过去的人和事我早已忘记，心中只有皇上，再无他人。苏连月见我不为所动，脸上的笑容僵了一下，眼神阴佛。妹妹如今得皇上宠爱，可别忘记了自己的身份。你终究是江南来的宫女，出身卑贱，怎能配得上九五之尊？满朝文武，天下百姓定然不会容你。我放下茶盏，抬眸看向他，眼神清冷，带着一丝不容置疑的威严。配不配得上，不是苏小姐说了算，而是皇上说了算。苏小姐若无他事，便请回吧。长信宫不欢迎心怀不轨、挑拨是非之人。苏连月被我怼得哑口无言，脸色一阵青一阵白，气得浑身发抖，只得悻悻离去。可他并未就此罢休，离开皇宫后，便在京城市井之中四处散布谣言，重金收买地痞无赖，市井流民说我心系旧爱沈之言，入宫并非心甘情愿，心中一直念着江南的旧情，对皇上并非真心，甚至说我是妖女转世，迷惑皇上，祸乱宫闱，让皇上荒废朝政，是红颜祸水。谣言很快传遍了京城大街小巷，百姓议论纷纷，流言蜚语愈演愈烈，甚至传入了宫中。满朝文武议论纷纷，一些与柳家、林家交好的大臣借机上奏，联名弹劾。
说我德行有亏，出身卑贱，不配侍奉皇上，请求皇上将我废黜。可萧劲瑜对我信任至极，心中只有我一人，从未听信半句流言蜚语，对那些谣言嗤之以鼻。朕此生心中唯有清婉一人，他贤良淑德，聪慧懂事，端庄大气，岂是尔等妄议之人？那些市井谣言，皆是奸人恶意诋毁，居心叵测。再有敢妄议朕的家事，诋毁清婉者，以谋逆论处，株连九族，绝不姑息。他当即下令，将散布谣言的市井无赖与宫中传话的宫女、太监尽数处置，严惩不贷。又派人严查谣言源头，顺藤摸瓜，很快便查到了苏连月身上。萧劲瑜龙颜大怒，对这个屡次陷害我的女人忍无可忍，直接下令将苏连月打入江南大牢，永世不得出狱。其苏家仗势欺人，搜刮民脂民膏，欺压百姓，抄没全部家产，冲入国库。苏家族人一律贬为庶民，永世不得入仕，世代为奴。曾经风光无限、称霸江南的苏家，一夜之间分崩离析，彻底覆灭。苏连月机关算尽，恶毒一生，最终落得身陷巨入，一无所有的下场，真是咎由自取。沈之言听闻宫中谣言，以为我依旧念着旧情，心中还有他的位置，便如同抓住了救命稻草一般，千里迢迢从江南赶到京城，变卖了所有家产，想要托关系入宫求见我，试图挽回我，借着我的权势东山再起，重回富贵生活。可他连皇宫大门都无法踏入，便被侍卫拦在宫外，无论他如何哭闹哀求，如何诉说往日情谊，都无济于事。他不甘心，整日守在皇宫门外，蓬头垢面，逢人便说我是他的未婚妻，像个跳梁小丑一般，惹人耻笑，沦为京城笑柄。我得知此事后，只觉得无比厌烦与恶心。这样一个趋炎附势、自私自利、薄情寡义的小人，在我落难时弃我而去，在我得势时又想攀附利用，恬不知耻，根本不值得我耗费半分心思。我让人传话给他，语气冰冷，没有丝毫情面，从此两不相欠，生死不复相见。再敢在皇宫门外滋事，立刻杖责驱逐，打断双腿，绝不留情。沈之言听闻此话，彻底绝望，面如死灰，瘫坐在皇宫门外，痛哭流涕。悔不当初，却为时已晚。他失去了苏家的依靠，又被我彻底断绝念想，一无所有，最终沦为街头乞丐，靠乞讨度日，受尽白眼与欺辱。曾经的书生意气早已荡然无存，落得个凄惨落魄、人人唾弃的收场。岁月流转，光阴匆匆，寒来暑往，我在宫中历经无数风雨，凭借自己的智慧、隐忍与皇上的极致宠爱，一步步稳扎稳打，从嫔位晋封为妃，赏赐无数，权势日盛，又从妃位晋封为贵妃，位列众妃之首，离后位仅有一步之遥。萧劲瑜的后宫始终只有我一人，空空荡荡，再无其他女子，连一个备选的才人美人都没有。他兑现了自己多年的情谊，给了我独一无二的偏爱。满朝文武屡次上奏，以皇室子嗣单薄，关乎国本为由，请求皇上广纳后宫，可每一次都被他毫不犹豫地驳回，态度坚决，没有丝毫商量的余地。在一次早朝之上，一位年迈的老臣以死相见，跪在大殿之中，头磕得鲜血直流。朕此生非清婉不娶，后宫空置，此生不纳一妃一嫔，唯有清婉足矣。朕的江山，朕的子嗣，朕自有安排。诸位爱卿不必再见，再多言便是干预朕家事，心怀不轨。再有敢以子嗣、皇权要挟朕者，格杀勿论。一句话如同惊雷，让所有大臣哑口无言，面面相觑，再也无人敢提及纳妃之事。他用自己的皇权为我撑起了一片天，对抗整个朝堂，对抗世俗规矩，对抗天下非议，让我在这深宫之中不必与其他女子争宠，不必勾心斗角，只需安心待在他身边。我看着他为我对抗整个朝堂，看着他将所有温柔偏爱都给予我一人，心中满是幸福与安稳。曾经我以为入宫是人间炼狱，是苦难深渊，却没想到竟在这里遇见了一生挚爱，收获了最圆满最真挚的爱情。我也渐渐放下心防，将自己的真心毫无保留地交付给他。平日里他批阅奏折时，我便坐在一旁为他研墨煮茶，轻声为他诵读奏折，梳理政务，缓解他的疲惫与辛劳。我抚琴作画时，他便静静聆听，静静欣赏，偶尔跟着曲调轻哼，眼中满是宠溺与温柔。岁月静好，闲暇时我们会在御花园中散步，赏花品茶，看日出日落，观星河月色，聊江南烟雨，谈天下大事，无话不谈。
他会为我折一枝新开的牡丹，别在我的发间，温柔缱绻。我会为他整理好微乱的龙袍，抚平褶皱，细心体贴。日子平淡却温馨，没有后宫纷争，没有勾心斗角，只有彼此相伴的温情与安稳。太后看着我们二人情深意笃，恩爱无比，心中十分欣慰，也时常催促皇上早日立我为后，母仪天下，执掌六宫，名正言顺。萧劲瑜本就早有此意，只是想等我彻底在宫中站稳脚跟，让所有人都心服口服，再无非议给我一场最盛大、最隆重、最奢华的册封大典，让全天下都知道我是他唯一的皇后，是他此生唯一的挚爱。终于在一个风和日丽、春暖花开、万物复苏的日子，萧劲瑜颁下圣旨，昭告天下，册封贵妃穆清婉为皇后，入主坤宁宫，执掌六宫，母仪天下，与帝同尊，共享盛世。圣旨下达的那一刻，整个京城都沸腾了，百姓们纷纷走上街头，欢呼庆贺。宫中更是热闹非凡，红绸漫天，彩灯高悬，从太和殿到坤宁宫，一路铺着柔软的红色地毯。太监宫女们忙前忙后，脸上都带着真挚的笑容，为我筹备册封大典。人人都为我感到开心，真心祝福。册封大典那日，我身着大红凤冠霞帔，头戴九龙四凤珠冠，珠翠环绕，熠熠生辉；身披百鸟朝凤锦袍，裙摆曳地，绣满祥云凤凰，步步生莲，华贵无双，气质雍容，端庄大气。我沿着太和殿的台阶一步步向上走去，阳光洒在我的身上，凤冠上的珠翠闪闪发光，每一步都走得坚定而安稳，没有丝毫怯懦，只有从容与自信。从江南尘埃走到后宫之巅，历经风雨，终成正果。我的身侧是身着明黄龙袍的萧劲瑜，他伸手紧紧牵着我的手，掌心温暖而有力，目光温柔的能溺死人，眼中只有我一人，再无其他。清婉，朕等了你7年，从江南等到京城，从皇子等到帝王，终于能给你一个名正言顺的身份。往后余生，朕与你相守一生，永不分离。这万里江山，朕与你共守。我望着他深邃的眼眸，眼中含着热泪，却带着幸福的笑容，轻轻点头。臣妾愿一生伴陛下左右，不离不弃，共守盛世，共赴白头，此生不渝。礼乐奏响，钟鼓齐鸣，百官跪拜，山呼万岁，声震云霄，响彻天地。我站在他的身侧，接受百官朝拜，接受天下敬仰，成为这大印朝最尊贵的皇后，成为他心尖上唯一的人，成为这天下最幸福的女子。多年的隐忍与付出，多年的风雨与坎坷，多年的算计与坚守，终究有了最好的归宿。我从江南的一粒尘埃，受尽欺辱的卑微宫女，变成了他掌心的珍宝，变成了母仪天下的皇后。苏连月在江南大牢中得知我被册封为皇后的消息后，彻底绝望，郁郁而终。死后连一具像样的棺椁都没有，被狱卒草草掩埋在乱葬岗，无人问津，遗臭万年。沈之言在街头乞讨，听闻我成为皇后的消息，心中最后一丝念想也彻底破灭，彻底疯癫，最终在一个寒冷的冬夜冻死在京城街头，落得个尸骨无存，无人收敛的下场。林婉柔在冷宫中孤独终老，无人问津，每日以泪洗面，悔恨不已，精神失常。柳玉如被流放边疆后，流落他乡，受尽苦难，曾经的名门闺秀沦为边陲流民。那些曾经陷害过我、针对过我、背叛过我、欺辱过我的人，都得到了应有的惩罚。深宫之中，再也无人敢与我为敌，再也无人敢觊觎皇上的宠爱。六宫太平，入主坤宁宫后，我谨遵后宫规矩，以身作则，执掌六宫，公正严明，赏罚分明，宽厚仁慈，善待宫中所有人，整顿后宫风气，摒弃陋习，让后宫一派清明。宫女太监们都敬重我，宫中女官与命妇们都信服我，太后对我更是满意至极。萧劲瑜依旧对我宠爱如初，甚至比往日更甚，愈发宠溺。他不再是那个威严无双、让人敬畏的帝王，只是我的夫君，会陪我看宫墙柳絮，会陪我品江南新茶，会为我描眉画鬓，会与我共赏月色，会与我细数流年，会陪我回忆江南往事，会为我亲手烹制点心。我们的日子平淡而温馨，没有纷争，没有危险，没有算计，只有相守相伴的温情与幸福。红墙之内，坤宁宫中，宫柳依依，岁月悠长。我曾以为深宫是炼狱，是深渊，却因它将炼狱变成了人间天堂。江南烟雨的过往，那些伤痛与委屈，早已被尘封在记忆深处，被他的温柔一一抚平，消散无踪。我是穆清婉，是大印朝的皇后，是萧劲瑜心尖上的唯一。
是这盛世最尊贵的女子，这深宫岁月曾经步步惊心，充斥着未知与危险，历经坎坷与磨难。可我凭借自己的智慧、坚韧与清醒，一一化解所有危机，手撕仇人，打脸反派，从一介卑微宫女一步步登顶后位，逆风翻盘，最终赢得了爱情、尊荣、权势与幸福，活成了自己想要的模样，活成了世人艳羡的模样。坤宁宫的宫柳年年抽芽，柳絮漫过红墙，飘进窗棂，一如当年江南小院的模样。只是这一次，不再有颠沛流离，不再有阴谋算计，不再有孤独无依。萧劲瑜会陪我看柳色漫天，会陪我品江南新茶，会陪我回忆过往。那些曾经欺辱我、背叛我、算计我的人，皆已得到应有的报应，消散在岁月的尘埃里，再无痕迹。而我穆清婉从一介浣衣局宫女逆袭成为母仪天下的皇后，不仅赢得了帝王的独宠，赢得了尊荣与权势，更赢得了一份跨越7年至死不渝的深情。深宫岁月漫长，红墙之内不再是冰冷的牢笼，而是我与萧劲瑜相守相伴的温暖港湾。宫墙柳依旧依依，岁月依旧悠长，我们的故事会随着这漫天柳絮，随着这盛世繁华被世人铭记，岁岁相传，直至永恒。